第1697集。他认为他自己就是皇帝，他想让谁上位谁就可以上位，他想置谁于死地，那么这个人就绝对活不下去。红姐默默地看着白家驹，看着这个优雅有风度的男人，歇斯底里地诉说着他自己的不幸。我喜欢的女人。白家驹伸出手抚摸着红姐的脸，她不点头，我连私自见她一面的勇气都没有。你是需要一个门当户对的女人才行，我不行，我不过是一个风尘女子。红姐笑了笑，她的双眼里面满是落寞。风尘女子又如何？白家驹笑了，只要我喜欢，千金都不换，她算什么？如果不是因为某些运气来了，她背后得到人的支持，她现在还是一个外地三流企业的小老板。白家驹的脸色有些狰狞，他喝道，现在白家的一切有一半是我的功劳，他有什么资格？你喝多了。红姐见酒吧里的人目光不停地往这边扫，她连忙地扶住白家驹，让他坐下。我没喝多。白家驹笑了笑，你说的对。我只是被压抑的太久了。压抑的太久了，就需要给自己一个释放的空间。红姐微微的一笑，她伸出了葱白的手握着白家驹道，不要给自己太多压力，你要相信你自己行的。道理都懂，但是真正去做这些事情的时候却很难。白家驹笑了，不过不管怎么样，我都谢谢你能在这个时候安慰我，和你聊聊，我开心多了。我现在需要想想接下来的路怎么走。白家驹重新坐了下来。我只想知道，你的对手是谁？红姐看着白家驹，姓叶，帝都姓叶，你想想有几个人吧。医生。叶浩轩。红姐瞬间明白了过来。你对他也不陌生啊。白家驹一点也不意外，因为红姐本来就是聪明人。能让你头疼的人又姓叶，在京城除了叶浩轩，我想不起其他人了。没错，正是他。我弟弟死于他之手，但是这真的不怪叶浩轩，是他自己作死。我虽然不认识叶浩轩这个人，但是我了解他这个人。红姐摇摇头，他是属于那种不咬人的狗，你要是不招惹他，他绝对不会咬你的。我弟弟动他的女人，很显然这是动了叶浩轩的逆鳞。这就难怪了。红姐微微地点点头。叶浩轩这个人身边的人都是他的逆鳞，别人是不能动的，这一次还真的不怪他，他是一个讲道理的人。你似乎对他很了解呀。白家驹抬起头看着红姐，说说你对他了解有多少吧。不，我不认识他，更谈不上了解。红姐叹了一口气，我只知道他是一个很厉害的人。他很厉害，这是众所周知的事情。白家驹淡淡地说，这不算是什么了解。那就没有办法了，我对他的了解只有这么多了。红姐苦笑了一声，面对他我帮不上你多少忙。
妹，我郁闷的时候你安慰一下我就行了，不需要你帮我什么，有你在真好。白家驹握着红姐的手，他微微地叹了一口气。其实我真的想做一个对你有用的女人。红姐握着白家驹的手，其实我更想娶你过门。白家驹笑了笑，我的过去注定了我们不能在一起。红姐微微有些伤感地说，如若有一天我掌控了白家，我便会娶你过门。我才不在乎什么狗屁世俗的眼光，我只知道你是我喜欢的人。白家驹的眼神很坚定。有些时候，再优秀的一个男人呢，总会有一道坎过不去，而这一道坎多半会是因为一个女人。夜深人静，酒吧也打烊了，红姐算完了今天的账，她收起账本打算关灯。可就在这个时候，吧台上不知道什么时候多了一个男人。红姐吓了一跳，她不知道这个男人是什么时候出现的，他出现得莫名其妙。这位先生，我们这里已经打烊了。挑一杯酒对你来说不算是什么难事吧？来人微微的一笑。当然不是。红姐有些奇怪，她开的这家酒吧不是娱乐性质的，一般情况下呢，不会这么晚了还有人过来的。而且以她阅人无数的目光看得出来，这个男人不是一般人，他来这里也不是单纯的为了喝酒，他是有目的来的。来人正是叶浩轩，他抿着手中的酒，然后微微的一笑，不错的手法，调这杯鸡尾酒的人肯定是一位饱经沧桑，对生活另有一番感悟的人。过奖了。红姐笑了，她拿着一只杯子细心地擦着，一边擦着一边看着叶浩轩。她觉得这个男人有些眼熟，但是她一时半会儿却想不起来在哪儿见过这个男人。她试探性地问道，这位朋友这么晚了还出来，是不是有心事呢？心事吗？每个人都有。叶浩轩微微的一笑，他抬头看着红姐，我看你不是一般人，从你的身上可以看出来你是那种有家室有钱有权的人，你的生活条件那么好，你何必纠结一些身外之事呢？话不是这样说的。叶浩轩摇摇头，你这么漂亮又这么懂事，自己经营着这一家酒吧丰衣足食，难道你就没有心事吗？红姐一怔，她擦着杯子的手不由自主地僵住了。是啊，她现在丰衣足食的，她也不能说她没有一点心事啊。人呢，一来到这个世界上就会有烦恼的。说得对，每个人都有自己的心事。红姐微微地叹了一口气，她放下了手中的杯子，然后又从另外一边取过来一只杯子，在手里细心地擦着。你有心事可以说出来，或许我可以为你解惑。叶浩轩微微地一笑，我没有向陌生人吐露心事的习惯。红姐笑了笑，他的心里警惕了起来，他已经确定眼前的这个男人是为他而来的，不是单纯的过来喝酒的那种。他悄悄地打开了酒柜，从酒柜的夹层里面他取出了一支银亮的手枪，他悄悄地把手中的手枪上膛，然后不动声色地继续擦着杯子。红姐玩过枪，他也喜欢枪，
所以他专门受过一些枪械方面的训练，枪法算不上很好，但是以叶浩轩现在和他的距离，他可以直接射中叶浩轩。女人就应该有女人的样子，枪不是你们女人玩的。叶浩轩一句话就让红姐的心凉了半截儿，她继续道，在你举起手枪之前，我能杀你无数次，你相信吗？我相信。红姐叹了一口气，她把酒柜下面的手枪取了出来，放到了柜台上，然后她平静地看着叶浩轩。你想干什么？没什么，找你谈谈。叶浩轩淡淡的一笑，夜深人静一个人在这里待着不寂寞。我有喜欢的男人。红姐警惕地看着叶浩轩，哦，是吗？你喜欢的男人能明媒正娶地把你带回家吗？叶浩轩微微的一笑，不能。红姐的心中一沉，叶浩轩的这句话深深地刺痛了她，这句话让她感觉到无比的扎心。她有喜欢的男人，那个男人也很喜欢她，但是她却不能娶她过门，她不过是一个风尘女子，而白家举是白家新一代的领军人物，所以他们两个注定不会有结果。白家举或许不会在乎这世俗的眼光，但是这并不代表别人也不在乎。既然不能，喜欢有什么用呢？叶浩轩微微的一笑，人嘛，来到这个世界上要及时享乐，有些东西你固执地守着看着却不能拥有，这有什么意义呢？可是我有什么办法？红姐微微地叹了一口气，我只是一个风尘女子罢了，进不了白家的大门。说到这里，红姐悚然一惊，她不明白自己为什么要对叶浩轩说这些话，她不过是一个陌生人罢了。白家，你觉得白家真的是什么豪门大户吗？至少现在是。红姐定了定神，她觉得自己要控制一下自己的情绪了，不能什么事情一冲动的就说出来。我可不这么认为。叶浩轩微微的摇摇头，取得一时的成功不过是靠着运气，靠着天时地利以及背后的人支持罢了。有些时候有些东西看起来厉害，但是用不了多久就会被打回原形的。你是指白家吗？红姐警惕地看着叶浩轩，你到底是谁？我是谁不要紧。叶浩轩微微的一笑，我只问你一句，你想得到白家举吗？你想在白家上位做白家的少奶奶吗？如果你想，只要你点头跟我合作，我保证你心想事成。我想。红姐喃喃地说，可是这一切做起来太难了，太难了。对你来说或许是件难事，但是对我来说并不是。白家举的问题很严重，他被他父亲压抑得太久，所以心腹受伤。现在你看到的是他在吐血，但是不出三年他的病情就会加重，而且到那个时候他那个号称有十多个私生子的父亲就会毫不犹豫地把他给抛弃。红姐的双眼一闪，她眼中露出了一丝不易察觉的寒光，她淡淡地说，那又怎么样？如果真的是那样的话，那只能说她的命运不好，怪不了谁。既然压抑了这么久，那为什么不站起来反抗呢？叶浩轩微微地一笑，你是不知道他父亲是怎么样的一个存在，你更不知道白家的背景到底有多深。红姐笑了，白家背后有某种神秘力量的支持，这些神秘力量可以分分钟置你于死地。那些神秘力量需要白家做他们的狗，他们最终的目的是什么呢？
利益。红姐吐出了两个字，她淡淡地说，否则的话他们也不会这样不遗余力地支持白家的所作所为。对，利益。叶浩轩笑了笑，但是白家举的父亲似乎是一个走了狗屎运，但是事实上毫无雄才大略的人，你觉得白家交给他能走多远？鼠目寸光的人走不远。红姐微微地摇摇头，白家背后的神秘力量要的是利益，白家举的父亲一旦达不到他们的预期，你觉得他们会怎么样呢？轻则白家失去他们的支持，重则……红姐说到这里，她便不再说下去了。她比任何人都清楚，那股神秘的力量是一群杀人不眨眼的家伙。他们培养白家是为了让白家给他们做事，但白家一旦达不到他们的预期，他们恐怕就会杀人的。你清楚，对吗？白家举的父亲掌控白家，白家根本不可能有出头之日，而且那些神秘的力量不止一股，他们分别支持不同的世家。就拿京城来说吧，苏家和白家都是背后拥有那些人支持的。